在现在这个时代下，城市的发展或者以后乡镇的发展，路灯是越来越多的了。从2017年开始嘛，我们就在学习做智慧路灯的一些方式，把多种功能、多种设备那种感知系统就搭载在我们的那个灯杆上，然后在后台的话来去研究一种算法来把它集合管理。首先我们是搭载了一个 5G 的一个小的基站在上面，它有一个那个监控的摄像头，它监控就各种违章啊什么情况的，还有可能红绿灯显示的，这些都可以搭载在上面。空气里监测的一个PM2.5 的一个监测，然后在下面的话就是可能有一个视频的一个广告诠释啊、宣传播报啊，都可以在视频上来去得到体现的。如果人走到那里遇到困难的时候，需要求救的时候，有个一键报警的呼救的。在下面的话还有充电的，充电也包括手机充电啊、汽车充电等等这些，甚至现在还把它延展了，有些地方还可以装一个那个垃圾箱、垃圾桶，垃圾桶也是智慧的、智能的。在我们涪陵的话，就有比较大的综合保税区，那里是一个综合应用非常成功的，它那里2.7个平方公里全覆盖，用智慧路灯的形式。接下来我们会在工厂做一个数字化工厂的一些升级改造，产品的定型上面，我们的思路坚持不变。就一定是朝着绿色发展的一个思路去走，我们相信随着这样的一个规划下来走下来的话，我们的那个企业也会越来越好，市场占有率会越来越高。